这打赢的不是显得我很没用吗？没事，等主播休息回来，给你们开个福利抽。给你们开个大福利抽，那你们好好抽个爽。可以啊，可以和对面互动啊，现在所有人打开了。这是一曲。哎，升级！我操，还是死，这还能死？哎，Q 闪怎么 Q 出去了？人 Q 跟人一起出去，小问题。还想中一下，继续打这个号。下播之前送他去转一老家，万一这把赢了。岂不是送不下去了？这把看起来好像不太好输，我们下路挺肥的。要约你们喽！六级前对线，你现在不是在看吗？现在不就是六级前的对线吗？你看我是怎么对的不就行了？现在就是六级前的对线，就用你的盾跟你的风墙上去无伤换血就可以了。但是不能无脑换，你要看对面，注意对面打野的位置。哦，已失败啦！在对面抬手的时候，直接用风墙给他挡了。居然不交闪，是我的话，我都吓得直接交闪跑的。摸不到就补兵啊，他不给你摸，那你就退上线去游走就可以了，直接退线然后就去游走，利用好 E 就可以了，E 就是你对线最强的技能，E 的好对线就强。好像这把真不好说。对面有点笨笨的。谁说冰女天开亚索？冰女打亚索，就多游走啊，不要跟亚索对线就行了。亚索是个对线英雄，你是个打团英雄，你就不要跟他对线，亚索自然就没啥用。嗯，还真是我操，这也是我最近见过正战绩的杰士。亚索怎么打船长？就 E 上去，在他捅，怎么说捅消失的？你要 A 船长的捅，所有的英雄打船长都是要 A 他捅的。
E 呀，我就没改过键位，键位肯定都是 E 呀。Q 他，狠狠的 Q 他。不是吧？你一个 Q 没中完。等下把我吊起来的，我今天看他们谁能把我吊起来打。我这个数据，我看他今天谁能把我吊起来的。指引英雄为目标，那个我没开，我不知道，我没开过那个东西。冰女打亚索，打团确实好打亚索呀。对线一般般吧，但能打亚索，但是换血不赚，没必要跟亚索跟他对线玩，冰女就做好冰女该做的事就好了。啊，对，最好打亚索的就是鳄鱼，不用怀疑，这个不用怀疑，确实是鳄鱼。小杰斯要着喽，终于被抓住喽！打冰女打亚索，赶快把线推了，很小心了。你好能跑哦！我还真拿你没什么办法。对啊，冰女一个打团游走的英雄，你拿她跟那亚索对线，那不是蠢吗？亚索跟冰女对线，冰女不游走，就算亚索赢了。你推完线直接下去游走就行了，就喊着打野跟你一起，那亚索也不敢打你。那丫头能把你怎么样？你突然间就走，丫头不能拿你怎么样的，除非丫头卡线。穿 F 六不需要键位啊，你自己找好位置就可以了。哇，0-3的鳄鱼暴杀20-1的杰斯，这就是鳄鱼。
还真是，也是打鳄鱼，真是出科学的，出科学很厉害。感谢夜光 C 送的血瓶，谢谢，感谢夜光 C 的血瓶，好像还能最后再抽一次，还能抽我们冷神中一下。中奖的记得发下账号啊，没有账号上不了号的。我是开自动攻击的，但是有很多人不开自动攻击，什么情况？要被翻了？上路什么情况？一直死，八爷也在一直死，要被翻了，怎么办？要给翻盘喽！算了，闭吧。不行，闭不了。我操！难道今天就能把我杀了？我也得吃。哎呦，不该犹豫的呀！我应该直接吃的，为什么要犹豫啊？我好气啊！为什么要犹豫啊？塔没了，人还死了。我好气啊！我动手没了，人还没了。我不该犹豫的呀，我怎么可以走呢？后悔，全是后悔，全是悔恨，我只能说全是悔恨，兄弟们。全是泪水，坏了，难道把我杀了直接发大财？我开自动攻击的，你又没有大招，移过来干啥？因为我怕男刀秒我，所以我要出冰拳。冰拳就是男刀的大爹，就这么理解就行了。不知道，反正自动攻击有利有弊吧。你不想 A 的时候，他让你 A 出来，他可以让你 A 出来。你想 A 的时候，就是被控的时候，有可能会多 A 出来一下。杰斯没出过破败，没有出破败的时候。你被控的时候，致命那个什么可以让你多 A 出来那一下，这就是自动攻击的优点。缺点就是你在塔下会 A 出来那一下，然后被防御塔打。缺点就在这儿。自动攻击不会让你 E 的时候 A 下小兵的，想多了。吓得直接就开打了，
被控的时候要按住 S， 就如果开了自动攻击的话，就在塔下被控就要按住 S， 不然的话会就会 A 出去那一刀。优点就是你被机器人锤的时候可以 A 他一下，或者泰坦这样的英雄，你被他们勾中干嘛的，你可以 A 出来那一下。如果不开自动攻击就 A 不出来。啊，又点了，我操，再坚持一下呀。怎么又点了呀？